机械师这个刷点也很重要。对，所以机械师如果在一个安全点和一个撞脸点的话，机械师可以撞脸，但你得把瓦布包下来。没错，好的。好，那也是进入这个比赛画面啊。这个刷点其实对于监管手还是比较难受的，对，它是一个很大的发散点。但是岩的嗅觉很敏锐啊，对，他补到了这里的话，如果再往里面走的话，应该是能直接找到张玉江的机械师。对的，那这个撞脸确实很不错，而且这个撞脸直接放猫可以透视。哦，这个猫站看放站看看到了，但是这里有机会。对，看到脚印，看直接找到最强撞脸的人。对，那这里还不敢翻，张玉江不敢翻。这样的话，这样的话开局第一刀拿得很快，一刀有了，肯定有了。但是好消息是什么？张玉江直接往外拉的话，娃娃保住了。哦，昆虫来了，直接过来了，开始干，直接开局开始干扰。昆虫开局这里两个干扰还是很关键的。那这样的话是给到两刀，直接是打进一个大 CD。那张玉江的话。可以稳定的进入大黄。对的，如果不是这样的话，下一只猫张玉剑就直接带走了呀。对对，这个猫这个昆虫的作用还是很重要的。是的，而且这一把起源很目标很明确，它就是跟你冲着宝瓶打的。对的，这里哎不选择放一个猫先咬一下吗？先把板踢。对，它是一定要先把板踩掉。对，这里再放猫的话，就是基本上是稳定带走了。这里不急，这不能跳，对，要等到了这个空档时直接跳。那这样的话可以，哎呦，直接是被魔力卡了一下。这个失误有点不过还好，交闪吧，没关系，有闪就是有闪，有闪。那这里的话，有点可惜了。其实这个闪现是可以省下来的，如果一个拐弯跳绕过模型的话。是的，是的，是的。对，不过对于起源来说，这个击倒速度也很不错，可以接受的，可以接受。那这个闪现其实也这会儿交了是也能接受，为什么？它其实后面这个闪现你没有特别好能交的一个机会，因为安的话你要打一个手尾双的话，你可能更多是要利用到猫。对。而不是靠像红凤那样靠闪现出去早用早 CD 嘛。哎，这里有一个机会打双刀，把猫叫回来，然后跳一下先晕住。大副这里的话其实是被安有一个机制上的克制，对，先晕一放的话全是跟着你走的。是的，哎呦，这里不选择先晕一下吗？先晕一下晕到了倒的，这应该是能看到一个特效。但是这些话怎么说，这个重庆赶快出手打，这里的话如果说是往外，哎呦，扛到一刀，那这样的话对这也是能保走。他这话不敢轻易出刀，为什么？他打到虫林的同时的话，他是有可能会抽椅子的。但在比赛服这个机制没有改过，对，直接一个跳，那这样的话带不走。那这样的话，还行。对，这个救人，再把那个最后一个猫的一个剩余时间插到小树林，看能不能干扰一下小树林。可以，可以。来不及，他已经提前转走了。哦，这里的话，空军的枪，哎，我们有没有？开枪，这枪能打下来，真敢枪，这能打下来的。天哪！哇，那这样的话断一个大节奏。对，他是看到了这个空军站在窗外，他可能没太注意，他可能是注意力是集中在了大副的那台机子，他要不就是说什么我看到了，但是我手已经上去了。对，不过还好吧，因为剑士这边没有二六起来，但是给到了娃娃更多的破译时间。对，这样的话是场上的密码机是有可能够的呀，是有一个三跑的机会的呀。空军波波这边也是很快啊，是提前是翻好箱子，已经手里有个护腕了，对，还是可以救一波的。对的，他在开枪之前就已经去摸好箱子了。他这把枪非常关键，都是给到了什么机会？等于说他这一把其实是有三个救人位，他刚才那把枪就相当于救了一次人。没错，没错，没错。那这样的话，把猫叫回来，哎，怎么说？这个、距离有点晚，今天抢刀，打一刀，这个人救不下来，救不下来了。然后和波波会直接会被留下。哇，这个节奏回来了，对，完全回来了，直接飞天啊！那这样的话，这个开门战甚至还有再有机会，有机会，对，还有再多留一个的机会。那可是一个开门战有闪现挽留的，哎呀，对，而且我们知道此时上戏没有任何道具，大副是半状态。对，如果这个人在外面被拦到的话，这个人也是救不下来的。那这一把对于起源来说，稳扎稳打就是一个平局起步，真对，哎，这里猫能透视到吗？能透视到，能透视到了。对，哎，不急不急，对对对对，要等猫消失，要等猫消失，等个双刀猫，这个外面直接直接打，手里只有闪跳，救不下来，直接跳，直接跳，跳救不下来，我的天，救不下来，打出去，是密码机够了，对，然后再打倒一个，然后这里走不掉，两个人都走不远，还好波波手里还是有个护腕的，是有一个博弈空间，对，这里这个闪现怎么交？哦，有个双弹，有双弹，这话中间还有一个护腕，那这样的话，这要等下一个猫，对，那这样的话还有，那这样的话有求生者有一个平局的机会，是，直接交闪，刀带走，那。此时怎么说是想去拦一下，哎，拦不了，他手里没技能，他还是得挂。对，他这一把的话就只能稳保平。哎，如果挂小门的话，那就是一个平局了。是，对，如果是往大门、往中场牵一牵的话，有可能会排得出上戏的昆虫。也感觉很难，这一块门应该是还没有点上，这边排一下，主要是因为有个娃娃耳。对，不敢走，被娃娃骗了一下。对，不敢走，不敢走，不敢走。这边应该是看到已经娃娃了，这边前面还有耳鸣。
拉走了，拉走了，还是个平局，还是个平局，可以可以，就是这个平局压强那个救人能力的话，其实也。他 相对来说 相比较守墓人或者说佣兵这样一个横向对比来说，他还是不还是拿雕刻。雕刻的话大副你别说啊，选对了，是选对了。要梦之女巫的话，你放个狗咬一咬，隐虫你懂的。对，那突破口仅剩先 知哦，哎，天湖的刷点，谁呀？人活不活？张御剑的先知，哇，这个天时地利都有了，看人和人合不合。和大龙这两个人啊，真的是老撞脸位了。是的，那这边的话，直接上来就省了一个传送找你的时间。那张御剑这波牵制，如果牵制的不到位的话，那就拜拜了。是的，哎呦，这边直接被夹到一下，前面躲一下雕像，一会儿鸟还没回来呀。那这正好是刚开局没多久、啊。对，这边是给到一刀王，直接一个翻板加速，还是一个慢翻，又耽误了一点时间。是那阿福这把。鬼屋的方向走，对，天方面还是自己比较喜欢那个挽留八卦阵，是有带了剧情的。是的，这边还要被迫再交一只鸟啊，有鸟交鸟之后，一个草，一个擦刀，昆虫帮推了一波，还好还好。那这边的话，距离稍微拉开了一点点，张这边二楼上去还有一个跳下来的机会，而且昆虫这边还在帮忙，还在帮忙，这个帮忙是绝对赚的。如果不帮忙的话，很可能一个先知会融化在这里啊。是，我这边这边丢坟场看一下，已经看到张云杰下来了，阿福这边直接选择反绕去拦，能不能意识到？哎，这边的话感觉是被绕一下、哎、而且昆虫这边好像也没有打选择继续跟了。对，哇，那这里的话张御剑手里这边因为已经没有鸟了，看一下这边要每个弹药都要躲掉啊，只差一甲。对，因为这样的一个选择的话，张御剑手里有非常精准的一个控地甲呀，对，是控地的左右一甲，这边夹到，我觉得这一甲的话其实张御剑应该是可以躲掉的。首先阿福夹得准，对，其次确实准。对，就这样的一个节奏是什么，先知不仅是没牵制动，而且昆虫也是耽误了自己的密码机进度，这个人是1%不能救的，绝对不能救、哎、但是你还真别说，这一会儿的话虽然说感觉追击节奏比较快，密码机也将近两台半了。是的，那这样的话看看樱花这边选择开了表，这边预判他往回走，但是实际上大副的话这么远的距离他应该大概率不会选择往回走的。是，那这样避完一个表，这些话也是提前看到了波波过来了，波波过来了，要不要哎没有选择盲夹一下试试运气。那这边的话选择跟波波进行一手以前博弈，但人家波波是过来吓唬你的，对，而且不救的，他是卡在那个鬼屋二楼这地方是非常保险，就是跟医院中场的二楼其实很像，这地方你要是走我可以偷，你要是不走的话你也管不了我。没错没错，就很烦的一个位置嘛，对监控人来说。那这边的话外围三台密码机亮了，但是外围突破口依然在，甚至可以拿大副开刀了。是，不过只有一个表的大副，对，只有一个表。但是话说回来的话，其实他现在因为没有开二阶还有点早嘛，所以说的话看第二波的这节奏能不能很快的续得上。是的，那这样的话丢坟场来一波抽奖，雕刻家没有抽到，那手里还有传送的，看一下阿福是怎么选择，想选择直接传还是先过来定位一下。我感觉还是省着，因为他的一个理想的状态是先逼一逼，走路能逼道具逼道具，对，道具没了我就可以追了。 对他来说，如果说能先把一花这边的最后一个怀表逼完的话是非常舒服。对，但是也是一波经典的绕桥牵制啊。这边头分长看一下逼不出来，哎，其实没有悬念，一定是上戏的。是的，那上戏的昆虫其实你别看前期帮了那么久的忙呀，没消耗多少，对不对，不痛不痒。那这边的话也是很缓慢的踩掉了这个板子，想从旁边绕一下，是预判了他走位，但是看到了虫群的一丝。对，那这边上戏的话要专心的去躲一下夹，但这边虫子往这一翻，其实很难受的，这边真的是封到硬挤过去，好窄的一个口啊。哇，那这样的话再赌一波。对，其实围绕这边的话，哎，这边虫子是被打掉了。其实他这些话是感觉自己收虫有点慢了，其实是完全可以不用打的。是的，那这样的话选择上滑梯和阿福进行一波博弈。是的，哇，这滑梯的博弈其实风险挺大的，直接下去这边有一夹的机会，因为说下滑梯是有个硬直，这边一个头顶进板了，这边直接进来之后下板，而且躲掉一个抽刀，是好细啊，上戏的这个牵制也太细了。哇，那前面的话继续虫子冷却又拖好了，这边不过被夹到了一下，勉强被夹到一下，但是这个李二杰还有一刀的机会，是的，收了收了，这个虫子收了。那这样的话相当于什么，四台机没有拿到第二个人的节奏。是的，有点亏的。那这样的话感觉追节奏不对了，赶紧回再管下密码机，脸上这边一花看能不能再逼出一只表来。对，大副这个表我觉得啊，能省则省，对，得省得省。他是因为什么，首先波波这边是还有一个搏命在手里的，对于一花的时候他现在担任的就是一个牵制时间的问题，而且哎呦完了，他现在交了的话，他这交表的话是可以考虑直接回头
头的，对，选择头铁追吗？选择头铁追大副，有三段怀表的大副，你要很难终结掉的。是的，而且大副你就追到了多错20%，这谁顶得住呀？就这个人，你既然击倒了处理掉了，你上挂都还有多20%铁定过。那现在的话，因为第三段催眠没有催眠到，他看到的就是大副的真身，是，终于是把这个表给耗掉了。那现在两台密码机都在修，是我干扰其中一台，另一个人修，然后派一个人过来，就这局感觉对球证来说是一个稳平局啊。是，而且他这一环的话两个人非常谨慎，是提前多开了一台，还是没有二阶，还是没有二阶，直接传送回去，难受。那上西这边手里还是有一点虫群的，对，但这波传送的话，怎么讲呢？佣兵满状态可以救人，大副半状态可以去补密码机。那这局的话，把传送交了的话，感觉是开门战的希望也被掐灭了一点点。一花这边，上西这边也是剩最后一点虫群，那留在了原地。这句话其实可以正常给到一点，拉一个大点。是的，给到一刀的话，现在就看阿福的这个手里的两把刀够不够精准。对，而且包括手里密码机已经非常多了，已经。这边一个走位，哎呦，直接给秒掉了。但是没有关系，离波波的密码机非常近，波波这边可以选择直接提前过来救，然后让一花补密码机。这边阿福也非常冷静，他是直接把人挂远。给到你更长的一个拦人的机会，没错，但是问题是谁呀？三个护腕的波波怎么拦呀？好难呀，而且密码机已经压好了呀。对，不过还行，他们没有办法第一时间去贴门，是，但是传送不好拖出来呀。对来说炸一下，能不能给到一刀？还要炸，还要炸！他想直接让波波过来，直接双倒，直接双倒了，这边倒地了，倒地了，给到有机会了，直接拿换过去，但这搏命只能掏出来的，还是可以扯下来呀。而且传送好不了，对，佣兵直接有大概率是能走起点门的。这里我觉得首先波波这边是不要走了，谭护腕直接走，这边上了站台感觉被逼死了。上站台的话，如果说能秒掉的话，被逼死了。对，如果能秒掉的话，感觉那边被救下来的上站台护腕直接反向护腕。往两百庄方向走，那边只能去头铁点门。上戏头铁点门了没有？没有，没有，恐惧震慑。那这样的话，手里传送还有12秒的时间，看一下，主要看一下上戏人的位置。上戏人已经感觉到了哪里？已经到了三站底下了，已经。这个应该是二站，二站底下。那这边挂上佣兵的话，感觉如果阿福敢大胆传送的话，这个三抓的局。只要敢大胆传送，一定是三抓的局。不行，他还是不敢，他要先看一下。不，因为这边的门没有人贴，那个一个没有道具的大副是不可能贴过来救人的。阿福敢不敢拼一下这个传送？这个坟场有点短，敢不敢？直接一个坟场定位，没有合成，好着急，好着急啊！这样的话，两个人已经出门了。我的天哪，这波一个心理博弈，阿福不。